我是他女朋友，也是他生意上卖笑的演员。他把我送上另一个男人车上之前，我以为那是爱情，后来才知道那是把我养肥了，好在桌上卖个好价钱，而我差点把命都赔在这场骗局里。我叫夏婉星，一个靠着跳舞的天赋，从一个普通工薪家庭考进大城市重点大学的女孩。我的人生就像我的名字，在前20年里充满了夏夜星空一样不真实的梦幻。大学生活简直就像给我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。我凭着那点舞蹈功底进了舞蹈团，还因为长得还行被选进了礼仪队。聚光灯打在身上的时候，我第一次感觉自己是世界的中心。追我的男生不少，我谈过2段恋爱，都不长，没超过1年。一个是我学生会的学长，一个是开着车上学的富二代。分手原因也简单，我觉得他们不够成熟。说白了，那时候的我有点飘，享受被人追逐的感觉。我以为这就是我想要的生活，我以为凭着这张脸和履历，毕业后怎么也能找个光鲜亮丽的工作。可现实狠狠地给了我一巴掌。当所有简历都石沉大海时，我才发现大学4年除了跳舞和谈恋爱，我什么都没学会。那点好看的皮囊在招聘会上不值一提。为了生活，我开始去做一些礼仪的兼职，穿着高跟鞋站一天，对着来来往往的人笑到脸僵，偶尔还会遇到不怀好意的客户。那种落差感像一盆冰水，把我从头浇到脚，转机来得挺突然。有一次活动间隙，我闲着无聊，穿着礼服跳了一段当时很火的舞，朋友随手拍了发到网上，没想到竟然火了。一夜之间几万个点赞，几千条评论。我看着那些赞美的留言，久违的虚荣心又回来了。我开始认真做短视频，后来也开了直播。直播间里人不多，冷冷清清的，但总有那么几个人会陪我聊到深夜。周泽斌就是其中最特别的一个。他快35岁了，自己开公司，话不多，但每次说话都温文尔雅。他说看我直播觉得很放松，能排解一天工作的压力。他是我的榜一大哥，给我刷了很多礼物，却从来不像别人那样提一些过分的要求。我以为他只是一个普通的粉丝，一个寂寞的灵魂想找个人说说话。我也只是把他当做一个需要维护的大哥。可慢慢的，我发现他对我不只是粉丝对主播的喜欢。他会记得我随口说过爱吃哪家甜品，第2天就叫闪送给我送来。我直播时咳嗽了一声，他会立刻发私信提醒我泡点胖大海。他甚至会看我的回放，然后第2天告诉我哪件衣服更衬我的肤色。那种无微不至的关心像一张温柔的网，慢慢地把我罩住了。后来他约我见面，我犹豫了很久，最终还是答应了。说实话，我心里是设了防线的，可见到他本人，我的防线就开始动摇。他比照片里更儒雅，穿着得体的衬衫，手腕上的表低调又有质感。他没有对我动手动脚，只是安静地听我说话，帮我切好牛排，甚至在我嘴角沾上酱汁时，也只是递给我纸巾，而不是像别的男人一样想上手帮我擦。我开始有点喜欢他了。他跟我说他离过婚，前妻觉得他太忙，给不了陪伴，和平分开了。我信了，甚至还有点心疼他。我以为我终于找到了那个不在乎我皮囊，只在乎我灵魂的人。我们顺理成章地在一起了。他带我出入高档餐厅，给我买新款的大牌服装。他说要把我打扮成最耀眼的公主。我沉溺在这种被宠爱的感觉里，甚至开始幻想我们的未来。可我忘了，所有命运的馈赠早已在暗中标好了价格。他开始带我参加他的生意应酬。他跟我说，婉星，你是我的幸运星，有你在，我谈生意都特别顺。一开始只是陪着吃饭，我只要坐在他身边，保持微笑就好。可慢慢的就开始要喝酒了。小夏，来，敬王总一杯。婉星，替我跟李总喝一个。这个项目成了，我给你买最新款的包。我心里不舒服，但看着他充满期盼的眼神，
我还是把那杯酒喝了下去。我安慰自己，这都是为了他，为了我们俩的未来。我以为我只要忍一忍，总会等到他事业稳定，不再需要我去做这些的那一天。可是没想到我还是错了。那晚他告诉我要去见一个对他公司最重要的那个大客户王总。他说，婉欣，今晚就拜托你了，这是最后一次。饭局上那个王总的眼神就像钩子一样粘在我身上，让我浑身不自在。转场到 KTV 后，他更是变本加厉，手就不老实地往我腿上摸。我噌的一下站起来，浑身的血都冲到了头顶。我借口去洗手间，直接走出了包厢。我在走廊尽头拼命地呼吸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周泽斌很快就追了出来，他拉着我的手，脸上没有一丝歉意，反而带着一丝恳求和焦急。婉欣，王总这单对我真的太重要了，咱们公司的未来就靠他了，你再忍一忍，就今晚算我求你了，行吗？他眼里的红血丝和他语气里的疲惫让我心软了。是啊，他在外面打拼这么辛苦，我不该这么任性。我点了点头，跟着他回了包厢。回去之后，周泽斌和王总像商量好了一样，轮番给我灌酒。我酒量本就不好，我的意识渐渐模糊，只记得王总那张油腻的脸在我面前晃来晃去，他的手在我背上腿上肆无忌惮地游走。我最后的记忆是周泽斌扶着我，把我塞进了王总那辆散发着浓重香水味的豪车里。我昏昏沉沉地靠在后座，隔着车窗，我看见周泽斌正对着王总点头哈腰，脸上是我从未见过的谄媚笑容。他关上车门前，对着车里的王总说了最后一句话，我听得清清楚楚。他说，王总，人我给您送到了那一瞬间，我所有的醉意都醒了。我像被人从头顶浇了一盆冰水，浑身冰冷。我终于明白，我不是他的幸运星，也不是他的公主，我只是他用来交换利益的礼物，一件被精心包装，随时可以送出去的商品。他之前所有的好，所有的温柔体贴，不过是为了这一刻的铺垫。车子在一家5星级酒店门口停下，王总那张令人作呕的脸凑了过来，想来拉我。就在他开门的一瞬间，不知道从哪里来的力气，我猛地推开他，连滚带爬地冲下了车。冬夜的冷风吹在我脸上，像刀子一样割得我生疼，可我却觉得无比清醒。我头也不回地跑了，身后传来王总气急败坏的咒骂声，我什么也顾不上了，我只想逃离这个让我恶心的骗局。那天晚上，我不知道自己是怎么回到那个狭小的出租屋的。我拉黑了周泽斌所有的联系方式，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哭了整整3天。3天后，我擦干眼泪，一个人去了海边，拍摄了一条一个人凌晨去海边看海看日出的视频，对着镜头分享了我最真实的一面。看那条视频的人比往常多了很多，他们都说我好像不一样了。是啊，是不一样了。从那天起，我不再只跳那些迎合目光的网红舞蹈，我开始分享我的穿搭，我的生活。我一个人去看画展，一个人去学拳击，一个人把生活过得热气腾腾。我的视频里不再只有一个漂亮的会跳舞的空壳，而多了一个鲜活的有血有肉的灵魂。后来我的粉丝越来越多，我成了一个几百万粉的博主。一场噩梦的代价是认清世界的真相，一段关系的终结是找回自我的开始。那场差点夺走一切的骗局，终成了我重生的基石。